Hello，大家好，我是不随的股市真心分享价值的 Kevin。退休之后呢，我们到底可以靠哪些收入过生活？如果你明天开始不用工作了，你下个月的生活费会从何而来？那这期影片我跟你分享6大退休收入来源。如果你想要提早退休，或是正在规划退休的话呢，那这期影片可以帮助到你。首先，我们来看 OECD 的权威数据。那 OECD 呢，它是一个由许多已开发经济体组成的国际政策研究以及合作组织。它主要是研究经济以及税收，还有退休金的制度。那目前呢，他们的成员国超过了38个国家，包含了美国、日本、还有德国、法国等等。那根据 OECD 在2025年的公布的统计啊，65岁以上的人口的收入，他们平均有56%的收入呢是来自于政府的退休金，还有政府的社会福利。那27%呢是来自于工作收入，那其他10%呢是来自于股息、利息，还有一些租金的收入。那另外7%呢，主要是来自于企业还有职业的一个退休金的给付。那看到这组数据呢，其实我觉得最值得注意的就是多数人的退休生活依然高度的仰赖于政府，甚至有人退休之后呢，还有高达1/4的收入是来自于他们的工作，也就表示说呢，虽然他们届临了退休年龄，但是其实他们并没有退休。那这期影片呢，我就会跟你分享6大退休收入来源，可以丰富你的退休收入。然后我会用3个实际的角度来进行分析比较。第一个就是稳定性，就是这笔退休收入呢，它能不能稳定的拿到。那第二个的话呢，就是增长性，就是这个退休收入呢，它能不能抗通膨持续增长。那再来第3个就是取得性，那就是一般人如果要建立这个收入，它容不容易？那如果你想要提早退休，或者是正在规划退休的话呢，那这期影片你一定要看到最后哦。那这期影片最后呢，我会公布我自己的做法，我真的准备了500万台币的资金呢，投入了其中一个收入来源，现在我就可以每个月固定领钱给我妈当做她的孝亲费。那这个月的孝亲费呢，是来到了1.5万台币。好，那接下来我们来先介绍第一个退休收入。那这个第一个退休收入大家一定都有听过，那就是小孩的孝亲费。古时候的人说养儿可以烦恼，但是呢，他所说的防老不是防止你变老，你并不是香蕉哥哥哦。香蕉哥哥他说他都涂抹小孩的笑容，所以呢，他才可以看起来非常的年轻。他就说为什么你都没有变？然后我就说，我都吃小朋友。养儿防老主要是防止老的时候呢没有收入，没有人可以养他。所以呢，小孩的孝亲费最大的优点就是呢，父母不需要自己额外准备大量的本金，而且呢，在台湾和亚洲的家庭当中呢，小孩长大后呢，每个月给父母一点点孝亲费，其实是一件非常常见的一个状况。但是呢，孝亲费也有一个非常大的问题，那就是呢，这笔收入它的决定权不是取决于在你自己的手上，而是在你小孩的身上。而且呢，小孩他自己呢也有房贷，也有车贷，他也要养小孩，还有自己的生活压力，甚至呢，小孩未来也是要退休的所以，如果我们把我们自己的退休收入呢仰赖于孝亲费的话呢，其实是一件非常大的危机，因为小孩也是有他们自己的生存压力。我们来看一下国发会最新的公布数据哦。现在呢，台湾大概是3.6个工作年龄人口就要抚养一个人，而且呢，到了2070年的话呢，甚至会变成1个工作年龄人口就要抚养一个人。那这一个人可能是老人或者是小孩，那你可能会觉得一个人，再多养一个人，好像也还好吧 ？No No No， 一点都不还好因为呢，这个数据其实有一个盲点，那就是国发会里面统计所谓的工作年龄人口，是指15岁到64岁之间。那我想要请问你，你的小孩如果16岁的时候呢，你会直接把他丢到外面，让他自己去生存吗？不会嘛？你可能还是会支付他一些学费，甚至呢给他一些生活费。换句话说，真正有收入、能够负担抚养责任的人，其实会比国发会统计的人数还要少。所以呢，我自己的想法是小孩也是不容易我会先把我自己照顾好。至少不要让老年的我成为我小孩的负担。那我更希望呢，我会成为小孩眼中的摇钱树一个父爷爷或者是父奶奶那小孩子的话呢，他跟我相处就不会有那么大压力，反而呢很喜欢跟我相处，因为我可能有一大笔财产可以让他们继承。那小孩孝心费的收入呢，我们来进行一个评分。首先是稳定性方面，我稳定性的话呢，我只给他1颗星因为它变化非常的大，你要看你小孩未来的工作收入来源，还有他们的家庭状况，以及他愿不愿意持续提供你孝亲费。所以呢，这个稳定性我觉得它变化非常大，所以我只给他1颗星。
那增长性方面的话呢，当然就是要看小孩的收入有没有持续增长，以及他的孝心有没有持续的增加。要不然他可能给你10000块钱，然后就给你一辈子都10000块钱，那10000块钱未来的购买力当然会持续的下降，那就没有增长性喽。那再来就是取得性方面，你要取得小孩的孝心费，你当然要养一个小孩。那养一个小孩的话呢，你要把他养到大，那你要花非常多的时间、精力还有金钱在养这个小孩。那这个取得性就不是这么的容易，而且小孩长大之后呢，他没有自己的生活压力，所以呢，他们会不会给你孝心费，也要打一个问号。所以呢，我觉得小孩的孝心费呢，你可以把它当做是你退休收入的加分bonus 的项目千万不要把它当做你的主要收入来源哦。那再来，我们来介绍第二个退休金的收入来源，那就是政府退休金，包含劳保年金或者是国民年金。那政府年金它最大的优点就是呢，它定期给付，而且呢，我们不需要自己去做投资管理，非常的懒人投资啊。那再来就是你活得越久，你的年金型的给付就越有价值。那像是劳保年金呢，它基本上就是终身按月给付，你只要符合资格，你就可以一路领到你往生为止。所以呢，它最大的功用就是呢，它提供了一笔不会因为你活太久，然后呢就没有的一个收入来源。那在增长性方面的话呢，劳保年金它也有一个增长性的规则，就是呢从我们开始起领的年度算起呢，当 CPI 的累计成长率达到5%的时候呢，那这个劳保年金呢，它就会依照规定呢进行调整。那这个看起来虽然好像有调整，但是它的增长性足够吗？那我觉得这边要打一个问号。首先的话呢，政府计算的是整体的 CPI， 那跟每个退休家庭所感受到的那种个人的通膨其实是有点不太一样的。因为整体 CPI 的话呢，它是有非常多的数据在里面。那退休族呢，感受最深的是食物还有医疗的一个通膨。那食物还有医疗的通膨，他们的一个增长率往往会比整体的 CPI 还要高。我们来看一下下面这一张图，那这张图就是台湾的行政院主计处统计出来的。那这张图呢，总共统计5个年份，你可以看到每一个年份的最左边那个柱状图，红色的这个柱状图呢，就是整体 CPI， 也就是整体通货膨胀他们计算出来的数值。那旁边那个绿色的树状图呢，它就是食物的通膨。你可以发现到旁边这个绿色的柱状图它几乎每一年都比红色的柱状图还要高，也就表示说呢，食物这个通膨它的增长速度往往都会比整体通膨的增长速度还要快上许多。那我们退休人士呢，影响最大的感受最深的，当然就是食物还有医疗咯。所以如果你的退休金呢，它的一个调整幅度呢，是只有看整体的 CPI 来进行调整的话，那其实呢，长期下来你会发现到，你购买东西的能力依旧会持续的下降哦。那政府退休金在评分方面，我们先来看稳定性的部分。那稳定性的话呢，当然是给它5颗星啊，只要你的政府没有倒台你的政府持续存在的话呢，在现行规则下，你只要符合资格，你就可以定期领取领到你往生为止。那再来增长性方面虽然劳保年金有 CPI 累积达到5%之后的一个调整制度，但是呢，我觉得它这个调整力度稍显不足，所以呢，我只给它2颗星。那再来是取得性方面取得性方面的话呢，我给它4颗星。首先呢，你只要是一个符合规定的一个受雇劳工，那通常呢就会由雇主呢去依法办理劳保。那假设呢你没有参加劳保或是农保、公保或者是军保等等，你只要是符合资格25岁以上，然后呢未满65岁的国民，那你则会被依法纳入国民年金当中。所以你要取得政府退休金的这个制度其实是蛮容易的。那取得这么容易，为什么我还是只给它4颗星呢？那主要就是这个政府退休金还是要取决于你的薪资还有你的年资如果你的年资很短的话呢，那你这个退休金可能就会领得非常的少哦。那再来第3个退休金来源呢，就是年金险。那台湾的金管会保险局对年金保险的说明是，被投保人可以选择一次性的缴交，或者是分期缴交保险费。那到了约定时间之后呢，只要被保险人还持续的生存的话呢，保险公司就要依照约定定期的给付年金。那对于完全不想要管理投资，而且非常重视收入确定性，或者是担心你自己活太久然后钱花完这种状况的话呢，其实呢年金险也是一个非常不错的一个收入来源。那在评分方面的话呢，我会给年金险呢给它4颗星的稳定性。因为只要保险公司不倒，那现金流其实就是非常的稳定，完全不需要我们自己去操刀。但为什么不会给到5颗星呢？因为不同的年金险它们的差异非常的大，可能会有什么投资型保单可能会有利率变动型的年金或者是投资型的年金那这种年金它们的一个规则就相差非常的大。
而且他们手续费可能也会非常的高。所以呢，我这边的话呢，我给它的稳定性，我也只给它4颗星。那再来增长性方面的话呢，年金险呢，它主要是追求稳定还有保障，不是资产增值，所以这边的话呢，我只给它1颗星。那当然有一些特殊的年金险，它的增长性会比较高，但是这种年金险就如同我刚刚所讲的，它的费用率可能就会非常的高。那我是不推荐大家买保险还去买什么投资型的保单，因为这样子的话呢，你要投资你就直接去买股票就好了。你用投资型的保单的话呢，你的费用率会高到可能会吃掉你非常多的报酬哦。那再来的话呢，就是取得性方面，年金险的取得性的话呢，我给它3颗星，因为主要就是呢，这个投资商品是一般人都可以接触到的，但是你使用这个商品之后呢，你往往会有很大一段时间你的资金是无法动用的，而且如果你要动用你的本金的话呢，你就是要解约，那解约的话呢，就要缴交一些违约金，所以你要获得这个年金险的收入，其实也不是这么的容易。那我这边就只给它3颗星。那接下来我们要介绍的3个收入来源，他们比较偏向于是投资型的收入来源。那我们来先介绍第一个收入来源，那就是直接去购买政府公债。那购买政府的债券，简单来说就是呢，我们把钱借给政府，那政府呢就会依照他们的合约呢支付利息给我们，并且呢在这个债券到期的时候呢退还我们本金。那债券也是欧美富豪啊他们退休当中呢非常主要的固定收益来源。那这些退休人士在他们的投资组合当中配发债券呢，那主要是他们想要有相对稳定，而且呢可以预先规划的收入来源。那以美国公债举例，像是中长期的 T-Note 或者是 T-Bond，他们通常就是每半年支付1次利息，然后到期了之后呢，会还给我们本金。而且债券这个商品跟那一种我们前面所讲到的这些年金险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呢，我们投入的本金，你是很难把这些本金给拿回来。而且像是年金险，如果你要拿回来的话呢，你还要缴交违约金。但是呢，如果你是把这笔钱你是拿去买美国公债的话呢，你是可以提前把钱拿回来的。不过你把钱拿回来的话呢，它就不保本，因为你这个债券呢不是直接还给政府，你是把这个债券呢拿去跟其他的投资人去进行交易，所以呢这个债券的价格就要看市场的价格，那就不会保本。所以呢，如果你是担心你退休的时候呢，忽然间可能会需要一大笔钱，那你投资美国公债应该会比你投资年金险还要好上非常的多。那 Kevin 我自己的话呢，今年也配置了超过1000万台币的一个美国的政府债券。那如果你想要知道我是怎么配置我自己的资产的话呢，你可以看我上面这一期影片。那 Kevin 我自己呢，每半年都会在这个频道呢跟大家分享我自己的投资组合。那最近这一次的话呢，我公开了我2000万美元的一个投资账户，我到底买了哪些？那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呢，可以点击前去观看哦。那接下来我们就来进行评分啦。那直接购买政府债券，我觉得它的稳定性的话呢，有4颗星到5颗星。首先呢，如果我们是购买那种低风险的政府债券，像是美国啊，或者是日本啊，或者是一些欧盟的一些发达国家的话，那他们的一个政府债券几乎就是不会违约，只要政府不违约，那它的一个利息绝对是稳稳的发到我们的账户当中。那再来是增长性方面，我们一般常见的这种政府债券，他们的利息都是固定利息，所以呢就是不会增长。那我们这边的话呢，就只给它1颗星。不过呢，美国也是有发行一些债券，像是一些抗通膨的债券，它就会根据美国的 CPI 进行调整。那如果你有需要的话呢，可以去了解这个债券。那再来是取得性方面，如果你想要购买一些政府债券的话呢，那我觉得购买的容易度是蛮高的。像是我自己的话呢，就是使用 IB 透支券来进行购买。那 IB 透支券要购买美国公债，最低只要1000美元就可以购买。那你可以看到，目前美国20年期的政府债券它的一个殖利率是高达了5%。那如果你想要购买美国公债，你可以看我上面这期影片。那我这期影片有教大家如何直接去购买美国公债哦。好，那再来就是第5个收入，房租收入。那房租收入应该是许多长辈脑中讲到退休收入第一个觉得很可靠的收入来源。买一间房子每个月固定收租房子本身又看得到，摸得到它的实体，又可以住，当包租公或者是包租婆是上一代人的梦想但是呢，房租收入它依旧有一个非常大的问题，那就是它的建立门槛非常的高，而且台湾的租金报酬率也是很低哦。我们来看这个权威数据的分析报告，它分析我们台湾的主要城市的房屋的开价以及租金来进行一个估算。年租金的话呢，它把它当做分子，然后呢，房价的话呢，把它当做分母，这样就可以算出住宅的毛报酬率。那目前台湾在2026年的第2季度，住宅的平均毛报酬率只有
2.26%，其中呢台北市更是只有1.97%。这个毛报酬率啊，是还没有扣除那些什么房屋的那些耗损啊、要维修的这些费用哦，就只剩下2%多。换句话说啊，假设你手上有1000万，然后你想要打造一个什么房租的退休收入的话，你拿这1000万呢去买一栋房子，你大概每年只能拿到20多万的租金。这个投资报酬率其实是很低的哦，但我这边还是要声明哦，房地产的整体报酬呢，除了租金之外呢，当然还包含了房价的上涨。但是呢，我们这一集呢，主要是比较退休后呢，每一年可以领到的收入，所以呢，我这边就没有特别的去计算这些房价的上涨哦。但是呢，如果你还是认为台湾的房价会一直上涨，然后呢，所以去购买房地产，然后呢，想要来当做你的退休收入来源的话，你可以看一下这一组数据。首先的话呢，就是2025年。台湾一年的死亡人数已经接近出生人数的2倍，也就表示说呢，我们台湾的人口是逐渐的减少，而且呢，我们台湾又不是欧美这些高净资产人士喜欢移民的国家。那当台湾的人口啊持续的减少，那台湾其实会有很多地区啊，像是一些乡下地区，他们的房价跟房租就会难以上涨哦。那我们来看下面这一张图，在2023年的时候呢，台湾的总人口大概还有2342万人，但是呢，政府啊他们在估算啊，在2070年的时候呢，台湾的总人口啊大概会下降30%到40%，也就是说呢，台湾的总人口大概只会剩下1400万人到1500万人。那想请问一下荧幕前面的各位，你到2070年的时候呢，如果那时候你才刚要退休，或者是你已经退休了一段时间了，然后你发现呢台湾人口少了这么多，你觉得你的退休金的收入来源会不会中断呢？这边的话呢，大家要自行去思考哦。好，那接下来我们来对租金收入来进行一个评分。首先的话呢，稳定性方面，我只给它3颗星，主要就是呢，你的房租要找到稳定的房客，你才可以每个月的确实收到租金。而且随着人口越来越少的话呢，甚至你的房屋可能会出现一个空置的状况，再去加上呢，房屋呢也是要持续的去进行修缮，所以这个房租收入的稳定性的话呢，我只给它3颗星。那再来是增长性方面。房租虽然有机会呢会随着物价持续上涨，但是呢我们台湾现在的租金报酬率真的是太低了，只有2%左右，资金利用效率是非常的低。再去加上我们台湾的人口在统计上面会越来越少，越来越少。那我自己认为啦，房租的一个增长性的话呢，其实不会非常的高。那我这边只给它3颗星。那再来是取得性方面，取得性方面的话呢，我只给它1颗星。那取得性的话，就是我们一般人要拿到这个收入来源是有多困难的一件事情。因为呢，我们一般人啊，通常只会买1栋房子。你想要有房租收入来源，你至少要有2栋房子第2栋房子才会开始有收入来源嘛。所以它的取得性呢，对一般的投资人来讲，当然就不是这么的友善咯。那如果单看建立这个收入来源的难易度来讲的话呢，我甚至会觉得房租收入来源呢，会比小孩的孝心费啊更难以获得。好，那第6个收入来源就是投资收入。那投资收入的话呢，大家第一个想到的就是什么高股息的股票，或者是高股息的 ETF。就是我们只要去投资公司的股票啊，那当公司有盈余的时候呢，他们决议配发股利给投资人的时候呢，投资人就可以拿到股息。我完全理解为什么有非常多的退休族啊，很喜欢高股息的股票，因为你几乎不用做任何事情，你就可以拿到一笔被动收入。像我自己4年前也非常的热爱股息股，但是高股息收入其实有2大问题。第一大问题就是它的稳定性实际是要打一个非常大的问号，因为股票的股息跟债券的利息是2种完全不同的性质。因为公司债券的利息是公司承诺要给你的，所以呢，它一定要给你这笔钱，要不然它就是违约。那公司违约的话呢，它信用评级就会受到很大的影响，所以呢，它一定会想办法把这个利息配给你。但是呢，如果是公司的股息的话呢，就不一定了。因为公司的股息主要就是看公司它有赚钱，然后他们决议要发钱给投资人的时候呢，他们才会配发。那如果呢景气不好，那公司的营收下降，那这个股息收入来源就可能会受到非常大的影响，甚至有些公司在那种经济衰退的时候呢，会停止配发股息。那再来第2个就是税务负担。那在税务上面的话呢，我们台湾的股息呢，主要有2种课税方式。第一种的话呢，就是将股利并入综合所得。然后呢，可以享有最高8.5% 的一个抵扣额，但是呢，每户最高只能折抵8万块钱，或者是呢，你可以把股利呢进行一个分离课税，然后呢，课征28%的税。那对一年呢只领几万块钱的投资人来讲，其实呢，影响不大。
但是呢，如果你将你的所有的资金呢都投入这种台湾的高股息股票当中，那你一年可能会领到几百万的股息，那这个股息税就会影响非常的大。那最后我要补充一点，我们领到股息的时候呢，不是就真的赚到这一笔钱，我们还要看这个股价有没有进行填息。如果它没有填息的话呢，那基本上就是你拿左边的口袋的钱放到你右边的口袋当中，你根本就没有赚钱哦。那接下来我们来进行评分，好像这种高股息的收入来源呢，我把它稳定性的只评3颗星。那主要就是股票配发股息，他们是没有保证配息的。经济衰退到来的时候呢，他们依旧可能会中断配发。那在增长性方面的话呢，就是要看你选的这些公司他们的一个获利状况是否有持续的成长。那如果它有持续成长的话呢，他们才可能会配发更多的股息给你。那这边的话就要考验到大家的一个选股或者是选 ETF 的功力咯。所以呢，增长性方面的话呢，我只给它3颗星。那最后一个就是取得性，那取得性的话呢，我是给它5颗星，因为现在几乎每一个人都有投资账户，那你只要在投资账户当中呢，点选你想要购买的股票或者是 ETF， 你就有很高的几率可以拿到这些股息啦。所以这种股息收入来源，它的取得门槛应该是所有退休收入当中呢最低的哦。好，那以上跟大家分享的这6种主流的退休收入来源呢，都有各自的支持者，但是呢，不管哪一种，你有没有发现到？他们都没有办法同时做到非常稳定、持续增长，而且呢，人人都容易取得，像是政府年金啊、年金险啊，还有美国公债这3个收入啊，他们都是非常的稳定，但是他们的增长幅度啊都是受限的。那房租收入的话呢，它的入门门槛就是非常的高，而且我们台湾未来啊，房租想要持续的上涨，我觉得空间也是非常的有限。那再来就是投资收入来源，像是一些高股息的股票啊，或是高股息的 ETF， 他们的增长性相对来讲就是比较好，但是呢，他们的稳定性的话呢，就是要进行一些配置才可以比较稳定。那最后一个就是小孩的孝亲费嘛，小孩孝亲费就更难以去控制了。那我自己是怎么做的呢 ？Kevin 我自己就有拿500万台币呢，打造了一个退休的投资账户。现在呢，我每个月呢从中领钱啊，给我妈当做孝亲费。那未来半年呢，每个月可以稳定提领1.5万。那我这个退休投资账户呢，它的资产呢可以持续的增值，而且对抗通膨。到我老的时候呢，依旧可以持续的使用下去哦。而且这个方法的取得门槛也不高。接下来我就跟大家进行分享。第7种的退休收入来源，它也是一个投资收入来源。不过呢，我自己有进行一个策略的研发，它是我的金库提领策略。那金库提领策略呢，它主要会将我们的资金分成2大账户，一个账户叫做投资账户，另外一个账户的话呢，就是金库账户。那投资账户呢，顾名思义就是会拿去投资一些股票啊，或者是债券等等的商品。但是呢，我每年会从中呢领4%出来，当做我的退休生活费。但是呢，如果你直接领出来，这笔钱就当做你的生活费的话，那它的波动性是不是非常的大？它就会跟着你投资账户的涨涨跌跌，然后来判定你今年的生活费是多少。这样子就代表说，我们这个收入来源呢，跟市场是高度相关的。所以我这边才会额外的配置了一个金库账户。那这个金库账户呢，主要就是以现金的方式存在。那目前我这个金库账户呢，有3年的生活费。那我就会每年从我的投资账户当中呢领4%出来，然后将这个4%的现金呢放入我的金库账户当中。那这个金库账户当中不就有4年的生活费吗？那接下来我再将这个金库账户的生活费呢除以4，那不就是1年的生活费吗？我就将这个1年的生活费给拿出来，就是我当年度的退休金哦。那这套策略的好处就是呢，我们的投资账户依旧可以在我们退休的时候呢去投资那种高增长性的商品，因为呢就算它的波动性短期波动性比较大，但是呢因为我们有金库账户进行一个平均进行一个分摊，这样子就算我们投资账户呢遇到了股市大跌的状况，导致提领出来的资金比较少，但是呢因为我们有金库账户还有3年的现金呢来进行平摊，这样子我们当年度我们的退休金呢还会相对的比较稳定哦。好，那接下来就来看一下我们的投资账户目前有多少钱。那我现在呢，投资账户里面有14万7千美元左右，那折合台币大概是473万台币。那我台湾的金库账户呢是使用将来银行的账户，那目前呢里面有55万4千台币。那这2个账户加起来的话呢，目前资产是来到了将近530万台币哦。那我使用这套策略已经执行2个月了，我已经拿了2个月的生活费给我妈妈了。
那前面2个月的生活费呢都是$476，折合台币大概就是1.5万台币。那接下来我会设定从8月份到12月份，我每个月要领多少钱给我妈当做孝心费。那要如何计算呢？首先的话，我每年要从我投资账户领4%出来嘛。那我现在投资账户里面有多少钱？大概是$147,000左右。那接下来我们就把它乘以4%，所以我们可以知道说，我们1年的话呢，大概是可以领$5,880左右。然后把这$5,880，我们再把它除以12，因为12个月嘛，所以每个月的话，我们可以领$490。所以我现在就可以知道，接下来半年从8月份到12月份，我们每个月呢可以领$490出来。那你可以看到下面这边，我已经有将我的股票还有债券呢有进行卖出，然后呢空出了大概$3000，这样子的话呢，我接下来的8月到12月份可以提领的资金，我就已经把它给空出来了。对了，我还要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这个退休金的投资账户呢，主要是进行一个全球股债搭配。那目前我主要投资的资产是 AGGU， 它是一个全球的债券型的 ETF，它是一个节税型的 ETF。那另外一档 ETF 呢，则是 VWRA，它是全球的股票型的 ETF， 它也是一档节税型的 ETF。那什么是节税呢？节税的意思就是它是一档爱尔兰注册的 ETF。那爱尔兰注册的 ETF， 它就不用缴交美国的遗产税，而且呢，它美国的股息税呢也会从30%大幅的下降到只剩下15%哦。然后我这边的话呢，我点击这个投资组合分析器，那你可以看到我现在这个投资账户当中呢，股票的比例大概就是60.8%左右。那固定收益就是我们刚刚所讲到的债券的部分的话呢，它大概是37%。那现金的部分的话呢，就是2%左右。因为这2%就是我接下来半年要提领的钱，所以我一定要先把它给卖出来。那接下来它就可以每个月的固定领钱出来，那我就不用再动这个账户了。那要如何提领呢？很简单，我们点击上面这边有一个叫做转账以及支付，那我们这边再点击转账资金。好，那点击转账资金之后呢，我们这边点击取出资金。好，点击取出资金之后呢，我这边点击我之前所创立的将来银行的一个电汇指令，点击下去。好，点击下去之后呢，我这边就输入我们每个月要提领的钱，我这边就输入$490嘛。好，那我们点击使其成为定期转账。那接下来这边的话，他就问我们说，我们这个定期转账的名称要叫什么呢？我这边就选择一个好了，选择 Kevin 8到12，就代表是8月份到12月份的每个月会定期的转账。那要设定每个月定期转账的话，这边频率就要选择月度。然后呢，开始的月份我们这边就选择8月4号开始好，然后呢到12月10号，我们选择12月10号，然后我们点击创建取款，这样子的话呢，它就会大概会从8月4号或是5号的时候呢开始领钱出来。好了，如果你确认上面资讯没有问题的话呢，下面这边你就输入你的账号跟密码，然后点击确认取款。好了，点击确认取款之后，这边就要进行2段验证，然后它要验证你是不是本人。那接下来我们就拿起我们的手机，然后进行2段验证。OK， 我们来进行 Face ID 的解锁。好，2段验证结束之后呢，这边就跟你讲说，接下来它预计安排日期就是这边大家可以看一下，从8月4号、9月4号，然后一路到12月4号。那如果你确认这个日期 OK 的话呢，你就点击继续就可以啦。好，那接下来这边就会显示成功，也就代表说呢，我们的定期电汇取款已经完成了。好，那以上就是我的退休金库提领策略的近况更新。那这个策略呢，它可以让我的退休金呢稳定不中断，而且呢长期抗通膨。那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呢，你可以参考我上面这期片，我有详细的跟大家进行分享哦。那我这个金库提领策略的话呢，稳定性方面的话呢，我自己会给它4颗星，因为主要就是我有一个金库账户呢，它可以进行一个分摊，就算我的投资账户当中领出来的钱呢受到了股灾的影响，但是呢，因为它有3年的金库在这边，所以呢，整体来讲，就算遇到大股灾，我进行一个历史回测，股灾那一年呢，我们的退休生活费呢，它的跌幅也不会超过5%。那在增长性方面的话呢，我给它3颗星到4颗星，因为我自己是比较在意，如果我退休的时候呢，我的整体的资产呢，它的一个波动性不能太大，所以呢，我会配置全球的股票跟全球的债券，然后进行6:4的比例。但是呢，如果你认为你退休之后你的资产没有那么稳定，你只要退休金流稳定的话，那你这个账户当中呢就可以配置比较多的股票，甚至是一些科技公司的股票都可以哦。那在取得性方面的话呢，我会给它4颗星，因为基本上你只要看完我前面的介绍影片，那基本上你都可以轻松的去进行执行哦。好，那我们前面介绍了6种退休收入的来源，以及第7种，也就是我自己的金库投资策略。那退休收入来源呢，它没有最完美的选择，因为稳定性越高的资产，往往它们的长期增长能力呢就会比较受限。那长期增长能力越好的资产呢，
往往他们短期的收入还有他们的价格也会比较的波动。所以真正重要的，我们不是要找一个收入来源，然后可以 cover 所有的状况，而是将众多的收入来源来进行一个替补，稳定性高，然后呢增长性低的收入来源，我会把它当做我生活费的最低保障。那如果是稳定性低，但是呢长期增长幅度比较高的收入来源，我依旧会选择配置，因为它可以保障我不会退休的时候呢越老越穷哦。好，那如果你现在也正在规划退休的话呢，现在要轮到你回答了。我上面跟大家分享7种的退休收入来源，如果你现在手上有1000万，你会选择哪一种方式呢？欢迎你在下方跟我分享你的答案。那最后也欢迎你加入我们的退休从零开始的社团，我会在这个社团当中呢持续分享500万账户的一个实际提领的记录，以及更多的退休金的规划策略。欢迎加入社团跟我们一起讨论哦。那我是不随的股市真心分享价值 Kevin， 我们下期影片见，拜拜。然后呢，这边就会选择成功，就会显示成功。好，那点击继续之后呢，这边就会显示成功，定期电汇取款已经确认成功了。靠腰了。好，那点击继续之后呢，这边就会选择，就会显示